那么有一个这个确诊的人，他的太太从美国回来台湾，大家就很紧张啊。那这个太太呢，有咳嗽，有腹泻，症状都有了，但是他太太就我认为是骗了我不知道是不是，我是猜了，说我是喝牛奶喝坏，所以我不是新冠肺炎，我是喝牛奶喝坏了，同机100个人都很慌，是到底怎么？因为他先生确诊了，那他也上飞机了，然后呢，只是叫他穿一个简单的隔离衣，也没有什么特别的防护，等等等等我就不解了你应该比照武汉嘛，这合理嘛？武汉是中国大陆疫情最严重的地方，纽约是美国疫情最严重的地方，所以你要上武汉的飞机要回来，你要做什么？不能说钻石公主那几个台湾人接回来也是一样啊，你要量好几次体温，你要拿确诊证明书给我看，说你没有得新冠肺炎，才能上飞机啊。上了飞机后回台湾还要集中隔离嘛，不是要这样子吗？结果你看那个湖北那个类包机，一个都没有确诊的，因为你这么严格的筛嘛，那他怎么可以先生得病了，太太又腹泻又咳嗽，还给他上飞机？那你对其他飞机或是那个机组员多么不公平？你说紧不紧张？如果我是紧不紧张？当然紧张嘛，在个飞机搞10几个小时那昨天有3个例就是这样子。陈时中说呢，纽约返台你集中检疫，讲了好多次，你就是那么几个人，就给他检疫会怎样呢？就接下隔离会怎样呢？也会那么困难吗？已经讲了，我已经在节目讲了1个礼拜了，还是你将考虑你搞什么东西啊？为什么不能把它集中起来检疫呢？有那么困难吗？我们不是一天可以检疫3000人吗？好吧，结果今天确诊了，这个女的确诊了，她就是今天确诊，气不气人？咳嗽、有痰、腹泻，还回来，而且他们呢，台湾网友很气，因为都是长期旅美的，换句话说，你说留学生啦，或是短期旅客没办法，长期住在美国，你是有病回台湾，有病回来也就罢了，你还假装你没病，坐飞机，很可恶，我觉得有些人真的很可恶所以呢，有症状搭机回台确诊，所以指挥中心就要还原当时的通报过程我们看4月3号384例出现咳嗽有痰症状，然后呢4月10号384例自纽约搭机返台，他入境有申报不适，机场给他采检验通关然后确诊新冠肺炎然后呢这个指挥中心就通报把他的太太注记，但是太太已经登机，所以呢搭长荣航空深夜返台的4月11号，4月12号妻子直接由机场送往医院进行采检，采检今天是确诊，所以现在怎么办？12个机组员，7个乘客都被列居家隔离，很惨了。这12个机组员14天没有收入了，你说给他那个补偿有什么用然后7个乘客也被列居家隔离，一定是他附近的啦。旁边的，但是有时候不一定是旁边我们看上次那个11个华航，有时候蛮远的都有从40到60排都有，你知道等等等等然后呢，新增3例，这是昨天的，今天等一等讲，通通是境外移入，有2个人所谓暗黑共同点就是都是长期在美国工作，长期居住在美国。我们看一下。疫情重灾区已经烧到美国，从纽约回台是否比照这批湖北包机集中检疫？指挥中心松口有在考虑。纽约的这一方面那目前我们对集中检疫是有在做思考了指挥中心认为现阶段边境管制情况还可控，但近期境外移入多为美国返台。摊开纽约州疫情数据，确诊病例破18万例，死亡人数直逼10000人。如果真实施集中检疫，纽约回台都得待在隔离所14天，3采阴后才放行回家。来，四哥。本来早就应该这样做了，但事实上，从美国的疫情大爆发之后纽约是它的重灾区。那我有个朋友住在布鲁克林，也是算是重灾区里面的重灾区，是红区啊。每天从早上到晚上，那个救护车的声音响不停。那个在他住在那边，就每天听到这个救护车的声音，心里面也非常非常的慌张了。所以你说国人从那个纽约回来，坦白讲，你去把他去做一个居家隔离的动作，我觉得还不够，而且完全是加重我们很多的这个里长还有里干事的负担。
那有的人也会不小心的爬照，所以以我们现在的这种检验隔离的措施啊，这个场地目前为止是足够的。因为我们现在最后一批的这个类包剂今天早上也出来，那其他的从上海的类包剂还没回来，所以在这一段期间里面，我真的觉得不要让各地的防疫人员去面临到一个非常沉重的负担，而且纽约回来目前看起来好像中标率比从湖北啦或大陆其他回来的地方人都高很多，所以我觉得在这情况下，我觉得政府不要去考虑什么我跟美国的关系如何，这根本不是你考虑的重点。重点是你回来的人基本上也都是国人基本上是国人，那也大家能够接受这个在这个隔离处所去做一些居家隔离，我就觉得这个动作要快，不要再考虑太久，其实伤害是台湾整体的安全的健康所以我觉得这一块，我觉得陈时中赶快做。第二个，美国现在我觉得变两个世界，我每天看那个 CNN 我觉得是两个世界，州的一级，加州也好，或者纽约州也好，确实扎实在做一些防疫工作，但是呢，川普每天在叫嚣。每天的第一个就是说自夸自擂，第一段都是自夸自擂找敌人。第二个呢，美国经济不受影响，股票呢依然很好。第三个呢，就开始说这个WHO 如何中国大陆如何，再进行下一步的那个政治的一个攻防战。所以我觉得美国社会在这个疫情如果稍稍减缓之后，我觉得那个政治的口水战恐怕会一波的兴起。好，我们看呢，这个陈时中今天宣布，今天台湾新增5例什么样的情况？有一例是，就是昨天384嘛是那个384的案例，然后他太太回来，那我们直接就从就下机的地方直接就带到医院去的4月11日入境时5人声明有疑似的症状，其中4人检验确诊。那393刚才讲他是长期旅居美国，3月29日出现咳嗽有痰，4月1日出现腹泻，4月11日入境时因有症状，在机场后送就医才。好，刘委员怎么看？我不觉得说从武汉回来或从美国回来，在台湾的立场是站在政治上的立场了因为湖北武汉的这个包机或类包机，最主要是说我们当时会要求武汉的官方要提供这些所谓的采检证明的时候，我们不太相信他采检的结果那我们从美国回来的部分也是一样，就是说为了这次所谓的华航被人家污名化是最毒班机，很多华航的人员也很可是现在我们已经看到类包机如果153人都没有问题，都已经出院了以后，在我们的林口或其他的采检这个所谓的检疫中心的隔离空位置出来了，也许我们的疫情指挥中心就应该考虑说，这班班机上面的人应该可以再把他召回来做这个检疫或隔离，而不要只从事所谓的自主健康管理。因为从纽约州现在发现的状况也是一样，就是说他们那个地方的采检也许跟我们台湾的不一样的标准，所以才会有回来以后不管是吃退烧或有其他的状况，所以才会产生说回来以后确诊，然后会影响更多的人。所以现在如果我们的负压隔离病房或者是我们检疫隔离的医护能量够的话，我是建议我们的 CDC 真的应该把美国回来班机上面的这些人做自主检疫隔离，再把它特别加强防范。因为目前为止我们的政治还是围堵那围堵的最重要就是说不能有任何破口是变成社区感染的破口。那既然太多人是集中在北部，这些是从美国回来的话，也许真的应该从良考虑。各位不是，因为目前为止美国没有做任何的采检。美国你要采检的话，你需要经过医生的一个允许，而且你是要重症才有办法做到医院去，其他轻度的话，他都必须要求你就在家里面做一个隔离。所以目前为止，我们上飞机的这些人，他只确定他没有发烧，包括这位太太，他只确定他没有发烧，他只要吃了退烧药，还有一些症状，即使被驻机的部分，我们还是没有把他拦下来。今天最大的问题就是说，当你对武汉包机做出这么样严格的一个防疫措施的时候，对于美国这些没有采检，也没有提出任何跟武汉一样有这样的一个证明的时候，你还是让他上来，然后你从过去的历史当中发现，只要从纽约回来，他的中标比例非常的高。如果这个时候我们还没有办法比照武汉这样的标准来对这些人做出一个比较更强制性的，包括你可能给他在这个我们的检疫的地方做3天，因为3天你就可以检测出来，2天就可以检测出来。如果他没有任何问题的话，就可以让他回去像一般的居家隔离，有问题可以立即做处理。我不晓得这样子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也不是说任何的一个政治的因素里面有什么好，我们目前的做了这么好的城市之后，为什么不敢大力的来做这样的一个处理？更何况我们目前的很多的医疗的设备等等的措施都足以来应付这样的状况，所以这不是一个政治考量，我们真的是有点觉得很迟疑的地方。我觉得有几个地方啦，需要都一视同仁了湖北回来的，
纽约回来的、意大利回来的、西班牙回来的、英国回来的、法国回来，这几个重灾区人数都很多嘛。像这几个地方回来的，就要特别加以检验，这是保护台湾。台湾到现在为止天空应该是还很干净了至少你那个清明连假到现在已经8天了嘛，至少还好。最近几个例都不是那个时候这个本土感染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怎么样维护台湾的干净？台湾是很容易的嘛，它就是个海岛嘛，这边几个港口、几个机场一把，其实就堵住了嘛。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不能轻忽。